大家好，我是小薇。2024将会成为 AI 电影的元年。随着 4K 图像转视频工具和口型模拟技术的成熟，人人都可以成为导演，制作高清的动画和短视频。不过，在制作 AI 视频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用到很多软件和工具。今天，小薇就为大家推荐几种免费、简单好用的工具和素材库，帮助大家用最低的成本制作高质量视频。图像和视频生成。Midjourney V6 是最强的图像生成工具，适合作为视频素材使用。在和 Runway 结合后，就可以生成高画质的视频。而且 Runway Gen 2完成更新后，允许用户使用多功能移动笔刷，指定人物的动作和移动方向。Runway Gen 2支持文本转视频、图像转视频功能，且提供了免费试用点数，也是很多用户的首选工具。此外 Pixars 也是一个高质量的短视频生成平台，不但支持 4K 高清输出，还可以在网页端使用，非常方便。例如，上传一张图像，设置好 Motion 值，即可生成短视频；或者输入文本提示，选择一种风格，生成对应的视频。除了以上两种工具， Pika 也是一个功能强大的短视频生成平台。Pika 的特点是视频生成速度快，支持多样化的编辑功能，适合制作多种风格的视频。音效和背景音乐。Upbeat 是一个免费的音乐和音效素材库，适合内容创作者使用。选择一个分类，即可试听音乐。Upbeat 提供的音乐均为无版权、开放下载的内容，点击 Download 即可直接使用。例如，选择 Game 分类，下载一段和马里奥游戏相关的音乐素材。然后，把制作好的短视频和背景音乐进行合并即可。点击左侧的 Sound Effect 按钮，还可以下载海量的音效，例如使用下雨的声音，或者下载适合动漫和卡通场景的音效。我把地址放在下方，有需要的同学可以尝试。此外， Soundly 也是一个知名的音效素材库工具。Soundly 包含了数百万音效文件，用户可以保存并整理常用的音效到云端，随时可以使用。对于很多短视频创作者来讲，还会使用 Suno 生成无版权的原创音乐。口型匹配。Lalamo 提供了便捷的语音合成和口型匹配工具，用户只需上传需要匹配纯型的视频，即可完成口型匹配和对白添加。此外， GUI 也提供了免费的口型模拟工具，上传图像或视频文件，添加需要播报的语音，即可完成语音合成和纯型匹配。以 DID、HeyGen 为代表的数字人平台也提供了 Lip Sync 功能，缺点是需要付费。图像和视频增强。如果想要生成高清或者 4K 分辨率的视频，我们就需要提高图像的画质和分辨率。例如 Stability 旗下的 ClipDrop 工具可以将图像放大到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上传一张图像，即可把图像放大2倍，该功能完全免费。此外，大家还可以使用开源的 Upscale 工具完成图像的增强。如果想要在原图的基础上完成细节的修复，还可以使用 Kyrie 的 Upscaler 工具完成。TTS 语音合成。为视频添加对白也是重要的环节。Eleven Labs 是最适合的文本转语音工具，且支持29种语言和语音克隆功能。今天提到的工具，我会放在视频下方，供大家参考。This has to be the most terrifying way to do a bungee jump.
Just watch how they slowly cut this rope with a knife to make sure you gradually see it rip apart right in front of you. I can't even imagine the amount of excitement and adrenaline this would give you. 今天的视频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订阅、转发本频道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联系小薇。欢迎大家收看本频道的其他节目，再见。